一样的，都要我，老子3个都是一样的。不，问题是要只有当第一名才有资格要我，才有资格要我。你们3个嘛，第一名当第二名只能要接，当第二名只能要接。要第2名的话，就是鸭子。要接。要接。第3名就是。第3名跟第4名该鸭子。但是我赢了第1名的话，我晓得你讲的啊，我明白。我拿第2名、2、3名的话，必须我留下。啊。OK， 贴了。反正第1名的就。第4、第3名输了自己冲我儿了嘛。听得懂吗？可能嘛，各自分享直播间看分享哈。哎，不开玩笑，第1名3着我哟。他们3个人谁家当第1名？如果我赢了，我赢3着我想我赢。第2名就赢了。不，你们我赢3着我。我当第3名，我就必须要得一只我一只鸭子，一只蟹。如果我这个我总一个要分出第几名来噻，我儿了嘛。3件套。就是相当于我当最后1名，我就要鸡鸭鹅一样一个。对，当最后1名就是鸡鸭鹅一样一个。如果你是最后1名。哦，对。接着跟我接着，来直播间的东西接着跟我接。先把每个号都抢个。来，各自分享直播间，我嘛全部分享直播间，不分享。欢迎我老板。看他干不干嘛，哈哈。老板来了。来，这边所有的记得分享直播间，我嘛呼叫下大哥。老板，今天晚上有大仗要干。看能不能帮你兄弟整2个小心心儿？我自己不稳了，老子在打鼓的，我跟你讲。想好没有？哎，别慌。来，走。还有。几个记录？还有。哎，不要慌。打法。你的蒙古包，你去你的蒙古包，你搞的一个蒙古包，那背到个单儿，来背到个单儿自己去。来，现在可以记了。不是打法，咋子说？打法。13分啊，13分啊，抢13。谁赢了第13分，那就是他赢，抢13。比如2个人13的话，就还要争噻。2个13分，不是2个人平局了，2个13分了，那就抢。就是那2个13分。多一局的。再抢一把，他们2个争就行了。啊。我们后头的人。不是，打法，比如说。打法就他们2个。不是的。听我说，最后一把如果打平局的2个13分的2个，最后一把就是5神中吧。要得5神中嘛。最后一把5神中宝嘛。要得。哦，那一种还有那个5分钟的5神中宝嘛。不是，还有那个打法，就是的。比如说第一把哪个争了第1名之后，下一把打法。第1把打话语权，那么我们来说一下第1把怎么打。我说比如说第1把打超过之后，下一把怎么打法？哪个定？你要说打法噻。第1把打话语权，就是输家定。最后一名的都。最后1名说打法。最后1名说打法。第1把打话语权。第1把那一个人拿话语权。但是说清楚哈，我先说定顺序就，最多连续2把就是总榜类型的，不能不要每把总榜类型的话就恼火了。说家说自己的强项嘛，管你啥子词哦。对呀。人家8把打总榜，他都愿意，人家都大哥。要得，行。是吧，老子。对，咱们家的哥姐，我都是这么想，对不对？来，你赶紧做你的奖励啊！蒙古包走起，一早啊的蒙古包2个小时，去蹲到那里去，就在那马路边边上有个蒙古包。欢迎杨山那个。啊，当个板凳啊，自己去。好，来各找自己的锅盖儿，来自己各个找自己的锅盖儿。你吃饱没有哦？我吃不吃饱都没用的。酒都没喝完，都是个人。那个慢慢喝。待会儿再陪你喝哈，来不管你。哪个陪你喝？待会儿再陪。没得就拿个那种来看。去拿个那个来，拿个冰棍来。拿个冰棍来，我手机上温手机，马上还要发烫了。我还找个有风扇地方，你找个风扇吹走。望远这儿。那房间有空的没有？欢迎汪志清的哥。那房间。有。这个房间有吧？这个房间也有那边。对，这个房间去。有看你要两外。这房间有弄个被子的哈，有被子。哪个被子？我又不在你那儿住，我又不在你那儿。我说我的手机发烫。有空调的。这个房间有空调，我睡过这个房间。把空调给开起。车子去嘛。欢迎一路奔跑哥。车子去。车子就把空调打起。车子把空调打起啊？哎。来，我车子你的车子就把空调打起。你的车子的。你的车子怎么打？来，拿起这个车子把空调打起，没散热器的。然后我的没得充电宝这个呢？你把那个火发燃的要。找2块点的嘛，你都没人散热器的。你那里塞个 WiFi 应该没问题的。那我吃饭了。你要饭吃哦。哦，你妈今晚上要干大点干是不是哦？录40周今晚上就不晓得了，我他妈这个现在太尴尬了，我大哥一块不都恼火啊，兄弟们。
今儿那鸽子虾，刚才的锅老关虾。快帮我打电话，给老板打电话，分享直播间，我说好嘛，今天必须要赢。好黑呀，这儿主要是，好黑呀，这儿不行，感觉兄弟们，这个地方太黑了，有点黑，兄弟们有点。